像这样的快速推拉镜头可以搭配什么音效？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镜，这是第496期了。那我们经常在一些广告短片里面会看到这种推拉镜头非常快速的推镜头和拉镜头。如果稍加注意的话会发现他们是搭配了音效的。我们看一下这一段。在我们的1号转场过渡结尾这个文件夹的7号文件夹低沉长物室里面，我给大家准备了很多这种长的低沉的物室。但是呢，我们要匹配它的这个运镜的速度，比如说推得很快或者拉得很快，那么我们就要去对它进行一定的变速处理。比如说这个长物室它的速度很慢，那如果放在这种快速的推拉镜头里面，它的速度就不匹配了。看，所以说呢，我们就要对这个音效呢进行一定的变速处理。比如说，我们可以把它速度加快到400，我们再听一下，是不是就迎合了它推镜头的速度？所以呢，我们以后在遇到这种推拉镜头或者是乱甩镜头的时候我们可以把这种长的低沉的物室不需要特别的显耳，把它放到这种素材下方的时候呢，我们还要对它的速度进行一定的处理。OK， 这是一个音效编辑的小技巧，希望能够帮到你。那更多音效设计的思路呢，可以关注我的秋实全能音效课。OK， 我们下期见。